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Oldman， 今天呢来继续我们的饥饿龙哈。然后呢，老头已经把我们的机械兽升到最满等了啊，最满等之后呢，他的这些所有技能都全开了，体型也变到最大 XL 了。那我们来稍微看一下他的技能哈。他这个技能的话，飞弹攻击除了攻击再发射飞弹哦，这个是就是攻击再加攻击的意思。再来呢，这就是炸弹攻击，除了攻击再投掷炸弹。好，啊，接下来是除了攻击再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。无人迷你无人机会放出迷你无人机攻击敌人。了解，原来如此。好的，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是要来玩这一支，它的最终形态已经放出来给你们了，看一下非凡组合包，一只保证史诗级的宠物，哇，史诗级已经够难抽了，它现在是百分之百史诗，要花590块啦，好，然后老头呢就无聊想说买一下好了，花了590块抽一只。就抽到了一只，算是还蛮不错的。等一下给你们看一下啊、哦。然后呢，最近特价商品组合包一直出。你看，300块金色碎片送10颗紫色蛋哦，也不是送了，就是你买了590会送这两样啦。哦，狂出这些特价这个商品，没办法，这就是他们的行销手法。老头就这样摘下去了。你们看，我们右上角有351个金属碎片。林北就是这样子给他买下去的，才把我们的机械兽给升满，好不好？那么呢，其实还有多余的碎片可以把它做提升啦，不过我是觉得先不要，我们先看一下它最初的状态，因为我觉得我们的电龙最初的状态这样子就已经非常强了，不需要做额外提升就很强了。那么我们这样子机械兽的话到底会多强呢？我们等一下我看看哦、喔，然后给各位看一下我抽到的史诗。我抽到的史诗好像是这一只吧。哦，会丢这个爆裂虫的这个不知道小明蛙哥叫什么名字啊？他上面写什么？没办法看名字啊，好吧，那算了，就是这一只啊，会丢爆裂虫啊。总而言之，来我看看就知道啦。啊，不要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哦，哇塞，还蛮屌的、啊，哈哈，跟我第一次玩的时候差好多、哦，我的天啊！有啦，很大只啊，移动速度点满，真的有快到啊，跟电龙比起来是有点不太一样就是了。啊，要说无人机吗？无人机在哪里？无人机在上面啊，在我们的这个飞行物体的上面。然后我还抽到一只稀有宠物，是可以帮我找到英文字幕的哦。有没有看到下面一个 G 在那边飘？他会帮我寻找英文字幕，可是我怎么不知？可是我搞不清楚他要怎么帮我找到，他就一直显示那个 G， 我还真的不知道是要干嘛。好，不管了，我们就往前冲就对了。哦，其实收集那个字幕变大只也没什么啦，就只是变大只比较强，就这样子而已。说真的，很懒得收集字幕啊。哦，这一只呢，不知道为什么莫名的血很多，还是我的错觉？因为我之前在玩电龙的时候，我觉得电龙血很少，然后这只乍看之下血挺多的，而且我还没有升它的生命值，我只有升它的速度跟它的那个冲撞力，其他的没有升，哦，就单纯这个样子。它这个，哇，我居然要死了，还好。它的这个弹药啊。就是它这个弹药值，就是它这个黄色这个啊，其实还蛮少的。我觉得这一只是比较需要把第二优先啦，我觉得应该是第二优先，第一优先是速度嘛，第二优先应该是这个黄色的这一条耐力值要把它升满，血量好充足哦，它这个血量根本就不用去担心那么多。反观的话，电龙应该是要升血量啦，那个什么。耐力值的那个就不必了，我觉得，我个人是这么认为啊。我靠！我靠！我靠！被砸到了！哇，又辣椒可以吃，好爽哦！你看，一下就没有弹药了，这弹药补充好慢哦。这次的玩法就比较不一样了。哇！这是什么？
那是辣椒吗？哎、欸，我居然水中吃到辣椒、欸，哎，猛哦！来，继续吃一吃。整体下来这只不错啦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没有电龙强。现在突然稍微猛然想了一下，真的啊，感觉没有电龙强啊。哎、欸，不过这一只它可以一直在水里游啊，这是它的优势。你看，我现在已经游到最深处了，而且完全没有因为水的阻力而往上浮。原来这只用意是在水中生存啊。啊，有没有办法在水里探往新的区域啊？我还蛮好奇的、欸，有没有开放什么所谓的海中新区域之类的？啊，不知道你们玩有没有找到啦？我是有找到那个大妈妈啦，哦，就是那个我上一集所讲的那只大妈妈，就那个彩蛋而已啊，其他就没有了，其他倒是没有看见。哎、欸，既然这样子，其实很多地方可以。试着往下游，游到底看一下状况。你看这个完全没阻力啊，好爽哦！我靠，大妈妈，好，大妈妈被我吃了，可怜的大妈妈。哎、欸，秘密区域探索，哎、欸，好爽哦！我看一下地图，这里是哪里啊？哇塞，死给！这里是秘密区域，而且好黑，什么都看不见。欧米吗？但是好多钱哦。我觉得秘密区域不止这里啦，我觉得秘密区域应该还有指其他的地方，海中的啦，我是说海中的。哎、欸，这边真的超黑的、欸，这边黑到深不见骨。哇哦，这小米蛙哥怎么真的不得了了？你们在攻啥？好了，我感觉我要出来了，我觉得我要出来了。好，我出来，我出来了。哇，死给！秘密区在那个地方。那这里的话呢？这边还有两滩水池。这两滩水池应该搞不好也有秘密区域哦，害我有点想去耶。算了，我们先设法往上好了，看可不可以先离开这里，再去探讨能不能到秘密区域吧。哇，这是怎样？外星人的遗迹，这是一个很大型的飞碟。完了，我要饿死了！往上，往上 ，Help me！ 没有食物啦，一去死，一死去，哈哈哈哈！好吧，我们再玩一局哈。咱们再把玩一局，然后呢，往另外一边的海域往下探险看看，好不好？另外一边海域往下探险，先看一下地图。嗯，好，我们先往最下面的海域看一下好了，搞不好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也说不定。这里，冲下去就对了。这里有哦，这够深的哇！海盗船呢？等一下，先吃个金币先。消失的亚特兰提斯，是不是？有没有消失的亚特兰提斯？感觉没有。难得我可以在水中最深处。哇，那艘船，有关把什么东西撞爆了？你看清楚。超大圆环，我这么一个木板可以撞爆，撞爆到底能干嘛？不知道。然后呢，我已经快饿死了，救我！我在挨饿。No！ Oh my gosh！ 传到哪里去了？我在这边旋转，最起码活下来啦。哎呦喂！想办法先回去，我们去另外一边的深海海域好了。去另外一边的，另外一边的话，不是这个吧？只剩右边了呢，右边的下面，
右边下面看一下好了啦。哇，这边鳄鱼，小鳄鱼，哇哇哇哇，好深好深，哼，红色的鳄鱼被我克了。哇塞哇塞，真的啊！哦，没事，自己吓自己，莫呆机。吃鳄鱼补身子。哦，这边还有一个死掉的龙，好多死掉的龙骨哦。龙骑士吗？这边我不想下去，完了我又快死了。No！ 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快点烈焰奔腾，烈焰奔腾！哦，突然补好多血，可以。这辣椒吗？趁现在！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右边，冲啊！有没有秘密区域啊？好像没有，没有秘密。可恶，这边还是过不去。快点开放新地图啊，大哥！这个感觉就是可以过去的样子啊，不给过，好难过、哦。不给过我也没办法。超大龙，来呀、啊！不是我咬你，就是你咬我啊，小王八蛋！哇，水中探险就这样没有了，突然觉得有些许的空虚，没了。哇，真的哎，还是电龙比较强哎，这一只顶多在水里比较有优势而已啊。它除了在水里有优势之外，没了啊！我要爆了 ，No！No， 补血，补血，咬他，咬他，快点，不要咬我！哎呦，大补了一下，爽！哎呦，起来哦，再来哈、哦！我居然成功他妈活下来了，我活了，撑住！这边也进不去，我太肥了。快点，补血东西！啊，他妈死去了！真的没有电龙强啊！哈哈，没有电龙强啊！哎，还是这个电龙他妈超强，好不好？快点更新好不好？不然我就没东西可以玩了。林北都氪金氪成这种地步了，拜托 Ubisoft 快点更新，多一只新的龙，快点给我新的地图，好，不然我要生气了。好吧，算了，我们今天差不多先到这里结束哦。啊，反正就是一个展示，那希望你们会喜欢。机械兽就长这个样子，最终形态也没多强啦，差不多就这个样子啦，好不好？真的要比我刚刚已经说过了，所以说我就不多说了，好不好？那么今天影片先到这啦，如果喜欢影片呢，记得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。饥饿龙有机会再见面啦，拜拜。